周休假期了，这2天的天气呢，跟今天的天气是很大的不同的。今天当然是在台风影响，台风现在正在影响到南台湾这个地区。刚才新闻也看到，南部风强雨大，不过南部的地区啊，这个风雨还没有完全起来，今天夜晚以后就会比较强一点了。现在台风它就正好就在我们的南边的近海通过之中了。那么至于说这台风它现在的状况，我们首先看它第一个，台风中心就在我们南边，距离非常近，只有在40公里，整个的行进仍然是以每13公里的速度在移动的。那么请大家注意到，它未来的走向先西北，然后再转向于西南西的方向这样移动，跟原先它的本来是向西北，然后提早转过去往西走，是有一点不太一样。这种状况就会使得它影响我们的南部的时间会拖得会比较晚一点点。所以呢，这个台风它现在在这里，明天24小时以后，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台风它现在上来，在这一段距离的时候呢，它整个都是吹的偏西南风，南台湾地区就会受影响非常之大。当然了，这个台东恒春的地方也一样的受影响的。所以我们说，今天晚上一直到午夜过了以后，这一段时间是它影响最强的时候。午夜过了以后，它慢慢的离开，它影响才会逐渐的这种减少的。而且呢，我们这个方向这样转一转呢，会使得它脱离我们的时间会拖后一点。所以说，陆上警报、海上警报，我们估计明天上午还有明天下午分别才会逐渐的解除了。南边明天的台风过了以后，北台湾可要注意到它的影响了。我们再来看看这个降雨的情况。那么这一次的降雨啊，最主要就是给我们带来的下雨。那么目前呢，那么在屏东地区，那么在台东地区已经出现了有大雨、豪雨，而且持续还会再下。我们看看今天晚上上半夜主要的降雨还是集中在花莲以南这个地方，等到下半夜也同样集中在这个地方。所以说，从花莲以南还有南部要特别注意到，尤其台风转一转，南台湾的雨会比较预期的还会再多一点，要注意到大雨跟豪雨了。等到明天上午的时候，雨还是会有，但是明显的缓和下来的。但是到了明天晚上，请大家注意到，北边雨开始多起来了，因为影响我们的天气系统发生改变了。我们再来看看天气图。天气图上我们可以看到，那么目前台风在南边的影响了，北边这高气压正在往南边移下来。当台风过了以后，这东北风也就跟着下来了。所以礼拜六的时候，第一个呢，南台湾地区刚才我们讲了，南台湾过去，北台湾下雨，最主要是有一条锋面过来了。到了礼拜天的时候呢，那么东北风下来，温度下降，北台湾明显的转凉了。所以说礼拜天的时候，它的温度跟我们这2天的温度会有很大的差别，尤其在北台湾各地方，其他地方早晚也都是会凉的。所以说我们还是一样特别提醒，最后提醒大家，今天的夜晚到今天的午夜，应该说明天的清晨之前呢，那么台风正在南边通过这一段距离的时候，它对我们的南台湾这地区，台南以南还有台东，其实应该说花莲以南这些地方还是有蛮大影响。第一个雨比较大，第二个呢风比较大，特别是在南部这地区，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之间，风雨会明显的增强的。到了明天的这个上午跟下午，台风才会慢慢离开，警报才会解除。但是明天晚上以后，北台湾的雨呢就会明显的增多。礼拜天各地温度下降。今天的气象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